我不想对你撒谎，我……谢谢你。 明心，我有话对你说。这15年来，我看过你跳的每一支舞，你的一颦一笑，我都记在心里。你开心时，我便如沐春风；你落泪时，我便愁肠百结。我知道，我虽然不是什么豪门贵胄，也算不上风流倜傥，更买不起这金丝头面。 但是什么？我喜欢你，还不快替我戴上？过时不候，你若是再不替我戴上，那我可就走了。我戴。 如果我拿不到5块，你还会娶我吗？什么？我说，如果我没拿到5块，你还会娶我吗？你说什么？明心啊，你快要开始了，赶紧准备了啊！替若已经在梳妆了，快点儿。